我的。小雨，你的呢？说好的最前摆烟花的呀？我的在家里，我放着，到时候给你买好吃的，好不好，咪咪？哎呀，好不好，小南？现在我们去买吧，走吧，别生气了，走。张小雨，买都买过了，你怎么不给我们呀？快点分呀！那好吧，来，我们公平一下，好吧？我们一人一个。好，来，我一个，咪咪一个，小南一个，我再一个。好，这个分完了。然后子弹头，你一个，分这个，我一个，咪咪一个，小南一个，还剩一个。哎，刚好我2个，这个就1个，我自己要了。走，我们去点去。张小雨，你当我们是白痴呀？感觉哪里不对。哎呀，怎么看不懂呢？那可怎么办呀？走吧。来吧，我们放吧。行，来放哪一个呀？先放小的呀。放这个吧。好，给你们点一着喽。哇，你竖着一下。哇，好看不好看？好看啊！来，咪咪呢？我拿着，我帮你放。啊，真好看！真好看！啦啦啦！哇哇，真漂亮！漂亮吗？以后有钱再给我帮你们买，好不好？好哇，真好玩！啊，老师来了！来，老师给你叫你放。哎，那，你们这干什么呢？放烟花呢，我们放烟花可以，但是你们呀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不过你们选的地方还是挺好的，是一个空阔的地方。我们都知道的，老师。对，我们会注意安全的。对，放烟花去人少的地方。对，老师还有个大的，看这2个你点，好不好？行，以后啊，你们放烟花，像这种大的，一定要大人陪同的情况下，小孩子是不可以的。好，老师你点吧，我们看。好，来，哎呀，好吓人啊！把盖子给打开，咦。